大家好，我是一名中医育儿师，同时也是一名2个孩子的妈妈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坚持每日给大家分享关于育儿疾病类知识的调理方，以及各种带来存在的误区。要是有什么不懂的，都可以问的啊。最近收到很多妈妈的来信，尤其是关于孩子咳嗽这一方面的问题，其中最着急的便是新手佩佩妈。孩子是个早产儿，还只有6个月，对于孩子的各种方面的问题也是比较迷茫和无知的。不过呢，她有个好婆婆，殊不知怎么的就找到了我。后来我立马说了个我家宝宝6个月吃的一个止咳方，重点是孩子在连续吃了2天以后不咳了，也不流鼻子了。这个方做法也甚是简单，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柚子皮水营养功效：健胃、润肺、止咳、补血、清肠、利便等功效，可促进伤口愈合，对败血症的有良好的辅助疗效。柚子皮水具体做法：一、柚子皮洗净放置晾干；2、取柚子皮100克左右，用水冲洗干净；3、把柚子皮切成小块放入锅里，加水，4、大火烧开转小火煮15到20分钟。当然，关于我自家宝宝，其实呢大宝也是个早产儿，不过好在这些年不管大病小病，我都是用的食疗方护理，尽量避免给他打针吃药，主要是避免了药物的伤害。用食疗调理的时候，自身机能会跟病毒进行对抗，从而产生抗体，免疫力也会提升。如今看到我家大宝的身体越来越好，做妈妈的也是很开心呢。同时身边很多妈妈都会要方法，人越来越多，我会每天把食疗方和我的育儿经验放在圈里，方便大家查看，也可以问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